没有说排斥，现在不应该排斥，没有必要排斥，哪怕你是一个确诊的患者然后治愈了，也没有必要去排斥它，应该就是大家都是平等的，这个事情要大家齐心协力。我们习大大不是说了人类命运共同体吗？现在不是武汉地域排斥了，那应该是全世界都是一起的。你进来吧，这外面有点风。家里人就是反正对家里人负责吧，现在我基本上一个人住，一个人在家里住，老人和小孩都不在一起。